来少年家去到市内，真紧就找着头路，想袂到做无偌久，头家煞无来伊偷摕钱，甲伊送入去监狱。法官尾判伊死刑，爱甲野兽关做伙，互野兽甲伊咬死。甲少年家关做伙是一只狮。即只狮拜咧行到少年家面头前，雄雄跪落去，尾溜阁一直摇，大家拢看甲雾煞煞。原来即只狮就是过去少年家救的迄只。法官知影狮甲少年家的故事了后，认为少年家是一个善良的人，就该判伊无罪，而且阁甲伊甲狮拢放出去，这就是人咧讲的好心有好报。